音效团队的机缘，我觉得算是蛮酷的。刚开始在读大学的时候，我算是很喜欢音乐，那我又不爱读书。那时候我就是找一间很厉害的，就是热音社。我想说，就是原本就是想说，我就继续做我的像是服务业啊之类的，完全没有想过会进来就是这个市场。那一开始也只是很热血要玩音乐。那个时候在用热音社挑学校的时候，遇到一位学长，他刚好问我一句：“你有没有兴趣想学录音？”那当时我就觉得录音很酷。当时的时候我还不知道，就是说，甚至连那种录音的影片跟声音是分开录的，我就觉得为什么人家做的 cover 都特别好听。我也只是想把 cover 拍得很好，然后就想说，想试试看。那位学长就跟我讲说，可以来这所学校试试看，因为这所学校有很强大的设备，那可以教我们就是像是录音啊、混音之类的东西。那我觉得很有趣，我就进来。是啊，就是由谢老师开始带领我们，遇到曹老师，就是这些强大的老师。谢老师其实给我很多启蒙，然后曹老师也就是教了我很多，然后以至于我到现在这样。每一年的选拔，我们的机制都会不一样，每一届的学生，我们都会去做一个新的评估，就是很明显，我们就是要求我们要经营。团队会有大概6个人，那这6个人，我们一定要是经营。每次选拔有可能是70个人，有可能是100个人，就是这么多人来选拔，我们最后只要6个。产业啊什么都可以接轨，因为老师身边都很多资。学长在带我们的时候啊，就是他们都算很用心。那个时候我只要一有不会，我是会马上反应。也有可能就是这样子下来，这些学长都会觉得说，我算比较上心，然后就很愿意教导我很多东西。那在转换，其实我也是。讲实在也是偷学这些学长一些东西吧，因为这些学长带给我，刚好我遇到每个学长，他们强项都在不一样的地方。像是我有一个学长，他混音特别强；那有个学长，他制作能力特别强；也有一个是编曲能力特别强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我刚好3方都可以学习到，所以我觉得我算是特别幸运的。是在这些学长的带领过程之中，我去学习他们说，怎么样带领学弟妹，他们是用什么样的方法，他们在开课用怎么样去带领整个班级，不会枯燥，然后人家又可以学得很强。我们就是虽然有学长学弟，我们的规定是学长一定要好好的照顾学弟妹。那学弟妹也一定要听从学长们的话。这个吗？